流巨星徐明珠被黑成小三，反手抓了个渔夫假结婚洗白，谁料竟开出一款又高又帅的隐藏首富，人在海岛刚嫁千亿老公，这波反向洗白简直赚翻！宝贝儿，宝贝儿，宝贝儿，你老婆的短信都已经发到我的手机上了，你结了婚还装单身骗姑奶奶的感情，我看你是活腻了！冷静，小子的，宝贝儿，冷静，她是老婆，你是女朋友，这不冲突啊？不是，宝贝儿，宝贝儿，既然都被发现了，不如你干脆退钱跟了我吧。你，姑奶奶，我是左撇子，我徐明珠国际影后你让我为了你退圈，家里面是个没有镜子！滚过来，滚过来！你给我滚过来！滚过来！滚过来！我去！滚过来！下来！疯了！滚过来！这简直就是污蔑诽谤！妈，当时是陆伯州他老婆给我发短信，我当时在揍这个渣男来着，我要开发布会澄清。只要陆伯州宁死不认，说你勾引他，你还怎么澄清？薛明珠，现在全网都在要求你退圈，如果3天内想不出洗白方案，别说下个月你去市境离岛的新戏，就目前你这些代言的违约金就能压死你。谁说跟我私会的对象是陆伯州？什么意思？我的约会对象，哦不，我地下恋多年的男朋友就是他，而且3天内我们就会结婚。哎，宝儿，被拍到那个男人叫程星野，是关心渔村的渔夫。哎，程家父母去世之后啊，他就离开了渔村，一走10几年，杳无音信，所有人都以为他死了。麻烦你了。啊，直到半年前，他又突然回到渔村。小野回来了。我来吧，我来吧。找到你了，我的好老公。3天内，只要跟程星野晒出结婚证，那我当小三的娱乐危机就能解除了。我看你是活腻了吧！小的，滚过来！宝贝儿，冷静。嘘，不要尖叫。你没有眼花，更不是在做梦。站在你面前的就是国际影后、超级女明星徐明珠本人。是你？哎呀，这是哪个村的？程星野先生，我今天来呢，是特意来找你结婚的。结婚？是，快走，快走啊！他脑子有病，快走！啊！结什么婚？当然不是真结婚，你值得好的，可你配不上我这种最好的。我需要你配合我去领证，官宣一下，作为你的交易补偿。我会给你一笔钱，加上我的10套绝美写真，怎么样？是不是迫不及待了？啊？你的电话号码？王长河的。王长河是谁？县里的老中医，专治医者。不好意思。哇，真害羞啊！一看就是没有谈过恋爱，真是有福气。没有谈过恋爱，但是可以跟徐明珠结婚，我都羡慕你哦。好了，未来老公，我已经准备好了。第一步呢，你先带我回去惊艳你们全村。第二，
明天早上跟我去领证。当然，如果你现在把身份证带在身上也是可以的，我们现在就可以去领证 ，OK？ 那让我看看你带没带？哎，这个证儿，你非要跟我领是吧？是不是觉得自己的命特别好？你发型乱了。什么？发型乱了啊？发型可不能乱。哎呀，好完美的一张脸，好有破碎感。徐明珠，女娲捏你的时候一定累坏了。欲擒故纵的小把戏，程星野，你以为你能逃出我的手掌心吗？奶奶，给您带的人参口服液，一天喝1支，多喝点对身体好。又乱花钱，给我带什么人参鹿茸，都不如给我带个孙媳妇儿回来好。奶奶，这事儿可不是我一个人说成就能成的啊。奶奶，您快出来看看吧！村头来了个超级漂亮的姐姐，她说是哥的女朋友。什么？真的！你个小子！奶奶，等等我！奶奶，我和程心怡相恋多年，但是他一直都很自卑，他一直觉得配不上我的美貌、我的别墅、跑车，还有我大明星的身份。有一天早晨，他不辞而别，我千辛万苦找到这里，我就是想告诉他，我不图名利财富，我要的就是他这个人。我的爷，你好狠的心，你怎么能抛下我一个人？想甩掉我，门儿都没有。爷，这次换我向你求婚，我们结婚吧。多好的！答应他吧。是啊，不是，大爷，大娘不是，别起哄，大娘，哎，你到底在闹哪出啊？啊？答应他。多好的姑娘呀！你还不珍惜，海神娘娘都不答应的。今天我这个当奶奶的替她做主了。你答应什么呀，奶奶，快松手！来，带上，带上，来，带上，是不是？多好呀！你就好好珍惜了。奶奶，您别被他骗了，他这人……奶奶，吃喜酒啊！他就是一直不相信我对他的真心，他甚至还把我这样人见人爱的大美女扔在码头。你这个狼心狗肺的东西啊！你敢把我的孙媳妇留在码头上不管了啊？奶奶，他什么他呀？我这个老太婆我都知道，那女朋友呀要叫宝贝。快去给明珠拿行李去，快去！是啊，去啊，去！快去！听你奶奶的，快去吧，小野，真乖。别着急，嫂子，听话啊！哎呀，是啊，听你奶奶的话。嫂子，我叫程小树，姑娘都住院了，树的树。快去快去，你要听话，听奶奶的话啊！哎，小野啊，明天就去跟明珠扯证结婚。奶奶，我跟徐明珠她
奶奶，这些是……这些呀，都是我们渔村老一辈的传统。每次出海前，我都会腌上一滩鱼给你吃。海神娘娘闻到你身上的味道呀，就会平平安安的把你给送回来。现在可好了，海神娘娘还给我送回一个这么好的孙媳妇儿来。明天呀，我赶早就去码头买最好的鱼，给你和明珠迎结婚的喜鱼。我结不结婚对您来说就这么重要吗？当然重要了。奶奶这些日子呀，总是梦到在海边遇到你的那天，一不留神呢，你就走到大海深处去了。奶奶，现在好了，你和明珠结了婚，以后就有个对你知冷知热的人了。奶奶就算不在了，也有人能拉住你，陪着你，奶奶也算能安心了。奶奶，我明天就跟徐明珠领证。真的呀？那太好了。但是奶奶告诉你哦，以后你要是对明珠不好啊，奶奶饶不了你。好。哎呀，进。家里穿高跟鞋走路不方便，我给你买了双新拖鞋，换上吧。好丑的拖鞋，就算是我对家知道我穿这种丑东西，都会心疼我的。不用了，谢谢啊，我对拖鞋过敏。随便你，今天早点睡，明早9点出发去领证。程星野，我就知道你最终啊还是会臣服于我的魅力之下。这丑鞋踩着还挺舒服啊。Good morning， 完美女神徐明珠闪亮登场。嫂子，你真漂亮！来吧，给你个机会和国际影后合影一张，拿去学校尽情炫耀吧。哼，不了，我吃完早饭得去喂程小草。程小草，你弟弟啊？哼。程小草，明珠呀，快来吃早饭了，奶奶熬了海鲜粥。哦。
来喽！奶奶，哎，我早餐一般只吃蔬菜沙拉的，咋啦？就是从罗马空运来的生菜，再加上第一缕阳光照到的小番茄，还有经过20道工序生产出来的无菌蛋，最后再撒一点凯撒沙拉，再用银勺子搅拌搅拌，一口送到嘴里，清新又干净。就是喂猪那杂菜，您下次给他单独留一份就行。程星野，不喝粥的话，门口等着我，我去开车。你还有车呢？啊，敞篷的。程星野，这就是你说的敞篷车？你就说够不够敞吧。干嘛去啊？哎，大娘，您这儿去。我嫂子要是看到我这个样子，我就拉着你去跳伞！啊，慢点，我的记忆不好。你不是叫程星野吗？怎么改姓沈了？以前的名字，现在不用了。搞得还挺神秘。我以前啊也有好几个艺名呢，不过跟我结婚的人是你就行。程先生，这30万是你跟我结婚3个月的酬劳。谢谢。至于我的绝版签名写真，等离婚的时候再给你吧，免得这几个月你看到我的照片茶饭不思。534这个经纪人办事果然靠谱，还知道安排豪车来给本巨星接驾。看到了吗？这才是符合本大明星气质的车。以后啊，你开你的小3轮，我坐我的宾利。拜。嘘，还敞篷车呢！以后我再坐你这小破车，我就是狗。妈，我已经拿到结婚证了，534那边也给我安排了洗白的通稿，我可以继续回去准备离岛新戏的试镜了。不用了，导演那边我已经通过电话了。女1号的试镜你不会去了。妈，你怎么能这样呢？你明明知道为了这个角色我提前训练了大半年呢。谁让你捅出来这么大的篓子？现在全网都骂你是小三。看看这些给你批的遗照，每天都会寄到公司，就凭这张结婚证还不够洗白你。可我也是被小三受害者，我不怕公开跟陆伯周对峙，就算是失去一切，我也……可我不能失去这一切。你以为你走到今天是靠你自己吗？是我，是你妈妈这么多年熬干心血，把你从一个什么都不是的小丫头培养成万众瞩目的大明星徐明珠。现在你跟我说放弃一切，徐明珠，你说这话对得起妈妈我吗？啊？对不起妈，我说错话了，我知道该怎么做了。这才是我的好女儿，做戏做全套，我都安排好了。这个月底会有记者来渔村采访你和程星野的婚后生活。等采访一出，质疑你假结婚的声音就会消失了。这段时间你就留在程家准备准备啊。知道了，妈妈。
没事儿，不就1个月吗？1个月后，等我完美女神徐明珠华丽的。你什么时候来的？刚到。你丝巾落我车上了。其实送丝巾是假的，舍不得我这个大美女，想多瞄2眼，才是真的吧？往那儿看。那是我们镇的卫生所，去开点药。早治疗早好。哎，通知你一下，本巨星呢决定不走了，要在你们程家住到月底。恭喜你啊！不用恭喜，没打算带你回去。哎，好，你走吧。等我回去了，我就把我这一肚子委屈跟奶奶好好说说。上车。程心野，你去哪儿啊？你把我一个大美女丢在路边，你像话吗？程心野，你那，你去给我买烤红薯啦。程心野，你该不会已经爱上我了吧？可人家是女明星哎，这种高碳水的食物是人家的一生之敌。爱吃不吃？哎，这个品种的红薯好好吃啊，肯定很贵吧？10块钱6斤。啊，程心野，以后呢，这里就是你的凡人区，这边就是我的仙女区。你我啊，仙凡有别，你可不能趁我睡觉的时候啊，偷偷来越界啊！哎，越界一步10万、20万、40万。便宜你了。你还喜欢看书呢？那当然了，这可是一本绝世佳作。这本书的作者呢，不仅美貌和智慧并存，而且他还在演员的这条道路上创造了辉煌的价值。不会是你吧？没错，就是我，完美女神徐明珠。你居然还能想出关于自己的1000件事呢？我的粉丝说，我就是一本读不完的书，每一页呢都充满了惊喜。真是好骗，粉丝说什么你都信。这本剧作就送给你了。现在网友们的眼神可毒了，
我们千万不能在月底的专访上露出破绽。所以呢，你抓紧时间把我这1000件事背熟，加油！你越界了。对不起，您拨打的电话无法接通。怎么不穿鞋就出来啊？这是梦游了？连梦游都要走到灯光底下，真有你的。各位老师好，我叫徐明珠，我今年7岁了，我来试镜。我可以把头发剪短，我可以吊威亚，我拍1整天的戏都不会喊累。妈妈，我拿到角色了，你开心了吗？可我不能失去这一切。妈妈，我会乖乖听话的，你不要对我失望。